研发新一代战机永远都是各国的重中之重。此前，火力军一直关注的日英两国合力研发下一代战机问题，终于有了新的进展。不过在讲之前，我们要先了解一下日本的 FX 和英国的暴风战机，不然有一些小伙伴可能听不懂。在战斗机发展步入隐身时代后，5、6代机很快成为了军事强国竞相发展的武器之一，而日本自然也要开始为自家的航空自卫队谋一款趁手的兵器。于是在2000年后，为了支撑下一代战斗机的发展，日本便开始系统性布局了20余项战斗机关键技术研发项目，全面覆盖了机体、气动、结构、发动机、机电、航电、武器等技术领域。为了验证相关技术，日本还特意研制了 X2 新神先进技术演示验证机，并在2016年4月首飞成功。虽然该机没有独立发展成战斗机的计划，但对日本发展下一代战斗机所需的隐身、飞控和航电关键技术进行了演示验证。到了2018年，日本将下一代战斗机暂时命名为 F3。为了推进 F3 战斗机的研制，日本方面推出了不少初始设计方案，气动布局也是一变再变，只求能有最完美的设计。最终到了2019年12月，日本防卫省发布了 F3 战机的官方想象图，也是最终的版本。通过观察，新的 F3 战斗机气动布局有了很大的变化，最大的变化是采用了拉姆达机翼，而之前的方案大多都是采用梯形机翼。顾名思义，所谓拉姆达机翼，就是机翼后缘与希腊字母拉姆达长得相似的机翼。这种内凹锯齿状的边缘，使机翼前后缘更加容易与机身的其他边缘对齐或平行，有利于飞机的隐身。前可有不少6代机设计方案和隐身无人机都可能采用这一机翼，像之后要讲的英国暴风或是达索公司的 NJF 战机等都是如此。除了拉姆达机翼外，在 F3 的新方案里，它的发动机打算采用类似 F22 的扁平2元矢量尾喷管，而不再是 26DMU 方案的圆形轴对称尾喷管。26DMU 是 F3 战机的第26个数字模型，这种设计不仅弥补了俯仰控制的不足，而且可以提高战机的隐身性能。同时，气动布局的重大改变也说明，日本在 F3 的总体设计上更加偏重提高隐身性能。至于定位， F3 战机的定位是重型远程多用途战斗机，综合性能介于第5代和第6代之间，突出制空，兼顾对地和对海打击，同时也配备了内部弹仓，可携带6枚中远距空导弹，甚至在进气道两边可能还会设置侧弹仓，能各携带1枚近距格斗空导弹。该战机空重将超过 F22 战斗机的 19.7 吨，达到21吨左右，从而在作战半径、载弹量上与 F22 战机相当甚至更大。在关键核心装备上，日本为 F3 战斗机新研制的有原箱控阵雷达，其雷达阵面尺寸可能超过 F35 的 AN/APG-81 雷达，探测能力是日本现役机载雷达的2倍。而且日本官方既然宣称该战机用于取代 F2 战斗机，那么其内部主弹仓尺寸应该比较大，至少可以容纳4枚挪威 JSM 导弹或尺寸类似的空舰及空地导弹来执行反舰任务。而 JSM 导弹经过日本的改装，目前已经能适应 F35 战机的内置弹仓，其最大射程超过了400公里。日本防卫省也表示， F3 战机是取代现役 F2 海上打击机，与 F35 的任务并不重叠，预计在2030年代中期逐步取代 F2。F3 将具有逆踪外形，配备高性能雷达和传感器，并且能够与大量无人机一起配合作战。反观英国暴风计划，2018年7月，英国在范保罗国际航展上高调展示了下一代战斗机暴风的全尺寸模型，同时宣布将于2018年至2025年期间投资20亿英镑来研发这款战斗机，预计最快2035年服役。根据当时航展上公布的相关信息来看， AI 和高度信息化是暴风战斗机的主要技术亮点。战机传感器融合技术、战斗机组网技术，可以与无人僚机组网，通过有人机与无人机信息交互和 AI 人工智能控制技术，具有很强的态势感知能力，能实现有人机和无人机完美的配合作战。另外，欧洲发动机的强悍是有目共睹的。罗罗公司曾为 F35 战斗机配套研发了 F316 变循环发动机，但最终美国选择 F135 发动机，是变循环发动机不好吗？当然不是，变循环发动机在亚声速、跨声速和超声速飞行状态下都具有良好的性能，其技术更加先进，燃油效率更高，可使战斗机以更长时间进行超声速巡航，能显著扩大飞机的航程和作战半径，被认为将会广泛用于6代机。因此
暴风战斗机可能会选择变循环发动机当做战机心脏。至于为啥美国 F-35没选，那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这个火力军以后会讲。至于英日两国的合作是如何进行的，由于此前一直处于保密状态，当时火力军猜测日英两国很可能是围绕 F-3项目在传感器、发动机、总体设计、机载武器等方面进行深度合作，毕竟两国合作是有先例的。2017年的时候，日本和英国就进行了共同研制联合新型空对空导弹的可行性评估。该项目旨在结合欧洲流星空空导弹和日本 AAM-4 空空导弹的相关技术，研发出更为先进的空对空导弹。目前来看，该导弹很可能会成为 F-3 战机的主要机载武器之一，因此日英合作也是从这方面入手。不过在此火力军要提醒一句，在此次日英达成合作之前，两国在军工上的合作是非常有限的，美国军工才是日本的主要国外参研机构，尤其是洛马公司更是主力中的主力。与英国 BAE 公司相比，洛马公司成功研制了 F-22A、F-35 等系列战斗机，同时在6代机方面更是展开了大量技术预研，技术储备和水平肯定是要高于 BAE 系统公司的。那日本为何要调整方向，选择英国作为主要国外参研机构呢？这主要是因为日本想掌握 F-3 项目的技术方面的主导权，想要站起来。之前 F-2 项目由于美国深度参与，在设计和核心方面日本掌握的并不多，不仅导致 F-2 战机在后续升级中受到很大掣肘，而且成本也是翻倍的增加，因此日本才想着换个合作伙伴。日本的此次转向对英国来说，英国肯定是非常高兴的，因为英国此前已经获得了意大利和瑞典合作开发协议，现在再加上日本，暴风计划便有4个国家团队参与，在技术、资金、技术验证等方面都有了很大的提升，而且还能分担研发风险，肯定举双手赞成。而对美国来讲，据报道，日英在 F-3 项目的合作已经得到了美国的理解，被选为技术信息提供企业的美国洛马公司预计会进行有限的合作。另外，可能是为了照顾美国方面，据日本官方透露，由于日本空自飞机有必要确保和美军机的相互运用性，所以在通信相关零部件等方面可能会由日美共同开发，还有关于支援下一代战机的无人机开发，也考虑会进行日美合作。不知道诸位怎么看？反正火力军看到的是求生欲满满的日本。日英合力研发的下一代战机最新进展是已经确定了用一个外形相同的机身，这样可以大幅降低研发和生产成本，再加上日本和英国同为岛国，航空自卫队和皇家空军的性能要求几乎相同，所以双方才会选择相同的机身。除此之外，目前英国和日本共同推进的主要项目有以下3个。第一个就是火力军之前提到的新型空空导弹，它使得日本自卫队 AAM-4B 搭载的主动相控阵雷达进行了改良，同时为了能在 F-35 弹仓中装4枚，日本还对其外形进行了改进，将机翼缩短了 20%， 雷达的收发组件则由锌化镓升级为氮化镓，提高了其探测水平。据称该型导弹的射程可达现役 AAM-4B 的数倍，计划会在今年年内与日本和英国进行试射，但目前还没有具体消息透露，这个我们倒是可以期待一下。第二个共同推进的项目便是发动机，像日本 IHI 公司研制的第4代航空发动机 XF9-1 发动机已经于2019年进行了最大推力测试，目前处于地面测试阶段。而英国罗罗也正在开发 XJ240 发动机，不过至今 XJ240 发动机的进展还没有进一步的消息，火力军也无从得知。目前虽然日英两国已经达成了共同开发下一代战机的意向，且机身已经确定，但是对于各自想要的下一代战机的发动机，两国到目前还没有达成统一意见。不过双方都有一个共同要求，那就是暴风和 FX 战机的发动机不仅要为飞机提供推力，而且还要能作为电力供给源使用。根据日英两国的计划，估计今年年底前应该会公布出来。第3个是多功能型 AESA 雷达系统。在今年4月份，意大利国防部长洛伦佐·奎里尼在访问日本时，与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举行了会谈。当然，意大利就对作为共同开发国参与日英下一代战机项目表现出了较大兴趣，表示10月份的时候，意大利空军司令将前往日本，具体探讨两国在下一代战机领域的具体要求和技术划分事宜。另外，在今年7月举行的范保罗航展上，日本30舰机与意大利莱昂纳多公司共同宣布，双方针对下一代战机美洲豹雷达系统的开发已经达成了合作意向。对于意大利的突然计入，日英双方肯定是举双手赞成的。对英国来说，因为在最初启动 FCAS 项目时，为了削减开发阶段的经费，降低研发风险，本就欢迎来自国外的技术参与合作。
在2019年，意大利主要航空制造与防务公司如莱昂纳多、埃沃公司等，与英国主要防务公司 BAE 系统公司、罗罗公司等就达成了一项协议，多方将基于暴风项目开展合作，多方就暴风各系统的合作达成了初步意向。2012年12月，意大利与英国签署了关于两国现役战斗机台风的后继机型的研发合作备忘录。2021年，意大利政府批准在未来15年内向暴风战斗机项目投资20亿欧元，可见英国与意大利是有合作基础的。现在意大利愿意掺和进来，自然是熟人好办事，成功率大大提升。而对于日本来说，意大利既然与英国合作，同时还是美国的盟友，那自然也是日本白名单里的好友。虽然意大利在亚太地区的存在感不强，但也是日本非常想要拉拢重要的欧洲国家。比如2021年秋天，根据日本与意大利之间的协议，日本航空自卫队就曾派出飞行员赴意大利进行高级飞行课程的训练，可见两国的友好友谊。在军事上，意大利虽然不像日本和英国一样是完全的岛国，但却拥有同样 F-35的战机和轻型航母。目前，日本所谓的直升机护卫舰出云号已经完成了航母化改装，只等 F-35B 到货交付。而意大利在2018年对其轻型航母加富尔号进行了现代化改装升级，该舰排水量 2.7 万吨，与日本的出云级护卫舰相当，这使得两国有了军事装备上的共同点，同时这也是意大利加入的原因之一。除此以外，意大利和英国一样，也拥有了早期搭载钥匙战机的经验，并且加富尔号已经在2021年的4月完成了海试，取得了 F-35B 的操作验证。意大利可以说是继英国之后，日本获取欧洲技术装备的又一个目标。相比之下，英意两国，欧洲其他国家的 FCAS 项目依然困难重重。像2017年法国与德国他们的 FCAS 项目，2019年西班牙加入，但是强强联手并没有使这一项目推进得更快，反而形成了三足鼎立的拉锯局面。参与方都觉得目前的方案对自己不公平，在知识产权方面斗争激烈，导致这项目拖延不决。如果未来依旧如此的话，欧洲的主要防务目标显然难以达成，而且在未来，欧洲大陆的主要国家估计还是会继续采购美国的飞机。如今，日英意三方虽然合作意愿强烈，但是从行动上看，合作还停留在初步的部件研发步骤。关于下一代战机，目前尚未落实明确的型号和研发需求、分工以及生产情况等。但到目前为止，日英意三方的矛盾还没有暴露，他们打破目前欧洲 FCAS 项目的窘局的希望依旧存在。好了，你觉得日英意三家能打破实现未来欧洲的自主防务的僵局吗？他们合理研发的下一代战机的性能是怎样的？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们一起讨论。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